说那个静坐啊，一切先从静到动，因为这个先从无极到有极，就先有这个基础，要有这个框架，然后你再去做一些事情，在那些做的那些功，它才能够更坚实、更长久。国家很多就是，他不让这个你外面乱做事，不管世俗繁杂，你干什么就说你造业，乱造业，让你造，他整天就往那一坐。其实这也不对，当然你有这个基础之后，才更好的能应对外面的风霜雪雨，能够那个把你这个思想理顺、精气神各方面的更通畅，才能真正的这个不乱做出一些事情来比较对、比较合理、比较顺从。这个静坐呢，它的原理，我们不管有没有学过易经八卦，大家应该都可以理解到，这个八卦里面，乾卦代表头，它对应的象征的是人头。那八卦它是万物类象，可以代表万事万物。自然界就无非就是天地水火雷风山泽这些东西，除此之外再没有其他。比如说西方的那种啊，就微观的概念，它不稳定，也不成一个整体。你看八卦对应这个人体啊，八个部位，其他部位呢就是组合而成的。这个乾属金。然后口舌代表对也属金，我们做的时候这个舌要顶上颚，上颚在哪儿？这个牙齿的后面有一个舔到有一个棱的位置，做的时候就这样啊，它这个下颚也要微收啊，自然它这样其实是比较舒服的啊。这个就是后天两个金，两个属金，它合在一起。那木呢？震卦啊，脚它是动的开始，它就象征着震卦。就两只脚放在两个大腿根，可以分两节大腿啊。不管你是双盘啊，是单盘，是双盘。还是靠这个老太太坐炕头这种散盘，道家之前是不讲这个双盘的啊，都是散盘。其实你这个姿势大多数人应该都能做到啊。这个就是大腿是巽木啊，这个两个木又合在一起，然后两个手，艮卦代表土，代表止啊，就是土，让停止，也是开始啊。真正做事才是用手，但是启发是从脚啊。然后腹部代表坤啊，我们吃的所有东西，它都在这儿运化。也是代表五行的中央土，这两个土合在一起啊。不管你做什么手艺，我们后面会讲啊。这就是，但是它会打出各种手印。这个时候，就土它开始生化万物啊，自然而然。然后水火啊，眼睛也代表火啊，头也代表火。这个先天后天的区别，然后眼睛自然下垂，眼观鼻，鼻观口，口观心，然后意手丹田，也是我们生殖这个腰、肾、命门这个地方啊，丹田在这下，水火一合啊，八卦它后天八卦反先天八卦。